30年零车祸的秘密。第一条，离前面的车远一点，再远一点。第二条，变线或者是转弯的时候，不能看一次，看一次再看第二次。第三条，高速公路上或者是平时的道路上，绝不急刹车，绝不急刹车。如果有这三条，你的车祸可以减少97%以上。为什么？我想说一下。第一条，离前车远一点，再远一点，说的是我们所有的车祸的本质是距离自己车跟其他物体的距离小于零。当你离前车远一点，再远一点的时候，你可以把反应的时间控制出来。这样的情况下，你可以进行操作，这样就不会距离小于零。第二条，为什么转弯变线的时候要看一次再看一次？因为你要控制你的行车路线和其他车的行车路线不要交汇，也就是距离不要小于零。看一次可能看不清楚，有束缚的，特别是晚上。看两次的情况下，确实你的行驶路线，你变线或转弯的时候，你的行驶路线不会有第二台车跟你重叠，你就可以避免事故。第三条，我是看过好几次了，在高速公路上那个出口的位置，有些车它可能没有做好提前量，突然想起来，哎，要错过了，他就急刹车，哐当就撞上去了。你不急刹车，后面车跟你的那个位置距离可以怎么样？可以变化没有那么急速，然后给后面的车留出安全距离来，这样你就可以少发生车祸。有这三条，上车就注意这三条，你的车祸可以减少97%。广东有句话叫做平安二字经，平平安安我们就可以减少很多不必要的烦恼。我觉得我开车30多年了，能做到零事故就是这三条。如果你爱你的家人，你最好把这三个秘密告诉他们。我有个志向，就是说我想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零事故的秘密，避免零事故的秘密，这三条秘密，我想让全世界的人知道。谢谢大家。